最新公布的世界大学声誉排名中，澳洲仅有三所大学进入前100名，墨尔本大学再度成为澳洲最负盛名的高等学府。据了解，在此次公布的世界大学声誉排行榜中，墨尔本大学与去年相比上升了三个名次，悉尼大学和澳大利亚国立大学则排在第61名和第70名的行列。此次排行榜的编辑巴蒂表示，澳洲的大学在榜单上一直表现稳定，但可惜的是没有更多的大学能进入榜单。本栏目由澳大利亚绿石酒业集团、澳大利亚财富地产集团、AirPass 今日轩项目联合冠名播出。